晚的雪直接给整个爱宝乐园都覆盖了。永宽这里在挽救被雪压倒的竹子，虽然是冬天，但永宽却热得满头大汗。这场雪让爱宝乐园近乎成了停业状态，熊猫馆也贴出告示，表示现在宝家都在室内玩耍，外场暂不开放。高能的是，就连姨姨们排队时，全让自己的雨伞和物品做代替了。看着这立在雪地里的雨伞，足见这雪是有多冷。而不让宝家来室外玩耍的原因，倒不是担心雪太大宝家成员有危险，而是担心姨姨们有危险。雪太大，根本无处落脚，甚至可能会给游客们冻感冒。不过饲养员们有在紧急清理了。宝家今年的雪是有史以来最大的一场，以前福宝在时从来没遇到过大成这样的雪。而此时室内园区的乐宝已经等不及了，他也打着奶爸的门口，喊着自己休息好了，快给自己把去室外的门打开，自己要去室外玩耍。而早上时，宝家成员则是集体罢工补觉，包括瑞宝、辉宝以及爱宝这里，一家人昨天玩的实在是太累了，感觉一周的运动量都够了。瑞宝、辉宝姐妹俩相互倚靠在一起，爱宝则独享大床。乐宝这里感觉园区还不够冷，直接睡在了冰床上。等下午乐宝补觉完了，这里便开始不淡定了，在园区转来转去，拍着奶爸的员工通道门，让奶爸放自己去室外。奶爸不给自己开门，乐宝气不过，又啃起了园区的竹子。乐宝焦急啊，乐宝从来没有如此渴望过去室外，而奶爸们也焦急啊，看永宽这卖力的样子，乐宝就再多等一会儿吧。瑞宝、辉宝这一上一下的给圣西姨母的拉扯，都快给姨母跳上小天鹅了。姨母上次有双倍快乐的时候，还是姨母在来爱宝乐园之前养狗狗的时候，毕竟那时候照顾的狗狗多。自从来了爱宝乐园，10几个饲养员只围着福宝自己转，谁都想碰，但不是谁都能碰到的。而爱宝和乐宝都是成年大熊猫，不能随便碰，而且以前福宝时只能撸一只，而且那时候圣西姨母还是在2个爷爷允许下才能摸摸福宝，毕竟那时候2个爷爷比谁都喜欢福宝，根本不会让其他人乱摸，给福宝宠的不要不要的。当然那时候姨母只是偶尔摸摸福宝，但福宝给姨母的情绪价值总是那么富足。而现在不一样了，江爷爷现在升主管了，管着半个爱宝乐园的动物，宝家这边就更需要姨母帮忙了。所以自从瑞宝、辉宝出生后，圣西姨母这里也从以前的助手身份变成了主管饲养员，而且现在还是2只了。圣西姨母可以随便撸了，也可以体验老宋头当时半夜偷偷来撸熊的快乐了，也开始从觉得老宋头疯渐渐的理解老宋头，甚至成为老宋头了。而且姨母的宿舍比老宋头家还要近，宝家有点事情很快就能过来了。姨母成为主管饲养员后，宝家成员也体会上了女生的细心感，以及女生对女生们的偏爱。就像当时圣西姨母会把最鲜嫩的竹子偷偷喂给福宝，现在姨母更懂爱宝的辛苦，也更懂瑞宝、辉宝小女生们的情绪。而老宋头也可以干点维护秩序的工作了，顺便还可以和游客们合影，在园区外面替宝家成员营业一下。瑞宝在晃动身子时，原来尾巴也能这么飘扬。天气现在越来越冷，可对大熊猫来说则是越来越舒服，尤其是今天的温度，将爷爷都穿上大棉袄、大棉裤，在外面玩手机都得戴手套了，不然都冻手。而瑞宝、辉宝这里天一冷火力越旺盛，跟在妈妈屁股后面走个不停。虽然姐妹俩平时反骨很重，但是大多时候还是怂怂的状态，活动范围必须要在妈妈身边才行。看到妈妈坐下吃竹子了，姐妹俩这里开始爬妈妈头顶的树。虽然姐妹俩也不知道去到树上干嘛，但是这样就会显得自己很忙，姨姨们就不会说自己上班摸鱼。瑞宝爬到了小亮台上，辉宝则坐在了树杈中。瑞宝伸手摸了摸辉宝的头，夸赞了一下妹妹越来越厉害了。一会儿，瑞宝、辉宝回家后，节目仍未停止。辉宝趴在独木桥上，正酝酿着青团。好奇的瑞宝这时突然凑了上去，突然青团砸到了瑞宝的脸上。瑞宝被辉宝的青团熏到了，赶紧打着气味转身离开。这状态真的是被熏到了。而姐妹俩今天在调皮时，将爷爷这里则一直在园区外面来回观察着宝家成员的状态，每天都有在记录乐宝他们当天时的样子，同时在构思是不是该给宝家造雪了，毕竟已经立冬了。这可是将爷爷当时立下的承诺。昨晚瑞宝跟姨姨们告状，表示自己少吃了一块小苹果，起因是昨天下班时辉宝独自一人玩耍，瑞宝则和爱宝一起玩耍。辉宝打小性子就要强，妈妈和姐姐在小亭子上腻歪时，辉宝自己坐在小汽车的引擎盖上，有模有样的吃着竹子。都说辉宝调皮方面像他老爹，但实际上和他老爹相似的地方是辉宝的独立方面。辉宝一只小手搭在汽车窗户上，另一只小手拿着竹子，
气质上来了，挡都挡不住。吃完竹子的辉宝打算自己去室外再溜达溜达，结果走到一半又被宋三岁喊回来了。宋三岁表示只要辉宝过来就给辉宝小零食吃。辉宝听到有小零食便乖乖走向了爷爷，而宋三岁也说到做到了。吃完小零食的辉宝刚好看到通道门开了，辉宝乖乖走回了家，将温馨留给了妈妈和姐姐。而爱宝和瑞宝此时还在小亭子上彼此腻歪，而姨母这时开始扯着嗓子喊了。瑞宝这次比爱宝积极，听到了姨母喊自己的名字，紧接着就从小亭子上下来了。刚才瑞宝看到妹妹吃了小苹果才回的家，于是瑞宝也来到了爷爷门口，想让爷爷也给自己一块小苹果后再回去。但这次宋三岁并没有出来，而瑞宝转头发现妈妈趁自己不注意先回去了。瑞宝放弃了小零食，立马起身跟上了妈妈。爷爷在先为乐宝应援，让游客们别只顾看瑞宝辉宝，去看看乐宝。乐宝在江爷爷心里有着很大一个位置，手机壁纸或锁屏必须得有乐宝的一张。而此时爱宝和瑞宝辉宝这里都在睡觉，爱宝今天没有睡在室外，但睡在了空调口下面。虽然已经是冬天了，但是对大熊猫来说，因为有着厚重的毛发，这个天气还是有点热的。而空调出风口下面会让爱宝感觉到温度正好，当然睡在室外爱宝更舒服，但是为了不给奶爸添麻烦，爱宝都是回室内睡。而瑞宝辉宝这里依旧是睡在他们俩的小树上。爱宝去室外后，将爷爷又扛了新竹子来室内园区，姐妹俩整齐的向下看着小脑袋，一副嗷嗷待哺的样子，等待着爷爷给自己投喂小零食。小零食吃上后，姐妹俩依旧探着小脑袋在慢慢的咀嚼着。而江爷爷这里则又给姐妹俩插了一捧新竹子。安排完瑞宝辉宝后，一会儿江爷爷又出来为乐宝应援，站在乐宝园区前拍摄着乐宝。这一行为也引来很多姨姨们过来一起拍摄。江爷爷这是在给乐宝分流呀，把自己的流量转移到乐宝的身上。宋爷爷给乐宝堆的金黄色落叶还在园区。乐宝今天在园区吃饱喝足之后，来到了宋爷爷给他插的小花前面。乐宝从里面挑了一根出来，拿起来闻了闻，察觉到不能吃后又给其扔了，之后又肆意的翘起腿对着姨姨们能吃能拉，就是奶爸的好蛋儿。福宝、瑞宝、辉宝姐妹三个虽然都是同一个妈生的，但同样在面对小泳池时，却凸显了她们不一样的性格以及自身的条件。瑞宝下水完全展示出了她腿长的优势，就算前腿完全进入了水中，瑞宝的水平面也没有发生明显的变化，而且很是淡定。而辉宝这里下泳池时，前腿刚进去就发现自己的脸已经湿了，当4条腿全进去时，辉宝慌了，感觉自己要被小泳池给淹了，立马起身跳了出去。真是大点干早点散呀，没有任何的思考迹象。试了之后发现不行就赶紧撤。而福宝小时候就不一样了，简直就是视水如命，根本不会恐惧，一屁股坐进去后就不想出来了。每天下班时，福宝那黢黑的皮肤就是证据，每天都得自己跑到泳池里给自己洗洗，全身上下都要给自己洗个干净。上一秒还在喝水，下一秒就泡进泳池里了。当泳池突然不出水时，福宝还会主动去瀑布口查看，并试图进行修复。爱宝看到福宝这不分季节的玩水，有时都担心福宝的身体，怕福宝感冒。爱宝尝试阻止福宝，但福宝不听。不过现在孩子从1个变成2个后，爱宝开始试图用爱来感化他们，不再主张暴力，给姐妹俩一起搂在怀里，然后趁姐妹俩不注意，自己偷偷走回家，剩下的交给奶爸。当然，爱宝以前也喜欢在小泳池玩水，只不过仅限于夏天。炎热的夏天，爱宝坐在小泳池里，冰冰凉的感觉让爱宝很开心。坐在小泳池里的爱宝，嘴角都止不住的上扬。当爷爷不在，宋可云算是彻底放飞自我了，快给乐宝的园区当成自己的园区了，在乐宝面前肆无忌惮的走动，还特意给乐宝叫起来，让乐宝吃点东西，不要一直睡觉，不然都要变瘦了。给乐宝投喂完，老宋头又大步走进了爱宝的园区。这时瑞宝正在吃地上新长出来的竹子。今年园区的许多地方都冒出了竹子的根，并开始从冒出来的根部长出竹子。不知道的姨姨总是以为他们是在吃草。宋可云就这样站在通道门口，呼喊着瑞宝、辉宝，全然不管此时还在园区的爱宝，甚至爱宝就这样直视着宋可云。宋可云淡定自如，甚至还给自己的门关上了。江爷爷在的时候，宋可云还能收敛一下，江爷爷不在，这让宋可云体内一直被压制的叛逆心理终于释放了出来。而这时圣熙姨母也开始在通道门口喊姐妹俩了。姐妹俩今天很配合，在姨母和爷爷的呼喊下乖乖走回了家。而爱宝这2天尤为的淡定，不知道是不是也是因为江奶爸不在，爱宝现在这也不服管教了，觉得园区除了江爷爷以外
没人能管得了自己了。可怜的宋可云便只能一次又一次的来到园区，不断的尝试哄爱宝回去。爱宝则是一副让宋可云不要着急的姿态，等自己吃够了，自然会回去的。爱宝总是有自己的想法。等宋可云回去后，爱宝这里也吃好了，没用宋可云喊，自己就回去了。